Hello，我是就老师。我们透过因式分解的基本定义，我们也知道因式、被式的基本定义之后呢，我们做过了几个判断某一个式子是不是某一个式子的因式。那再来呢，我们就要开始去进行如何去进行做因式分解的动作。那当然在讲这个的时候呢，我们必须要有一些基本的观念。我们来看这边有个长方形，这边有个长方形。我们切割成两边，这边都是平行，这三条都是平行，这是长方形，这个也是长方形，所以这边的长度是 a， 这长度是 b， 那宽这边是 x， 那因为这个长方形的面积，我们直接就可以说是 x 去乘上 a 加上 b， 这就叫做长乘宽。那同样的道理，如果拿一把剪刀把它剪下来，它变成了两个长方形，我就会变成说这个长方形的面积就会变成 ax 去加上 bx。所以呢，这两个基本上是一样的东西，所以在这边呢，我就可以说 ax 加上 bx 就会等于这边提出 x 的 a 加上 b。所以呢，在这边我们就稍微做一点解说。如果今天从这里，从这个步骤到这个步骤，我们就叫做因式分解。因为我们把 ax 加 bx 把共同的因式，因为 ax 有 x 这个因式 ，bx 有 bx 这个或者叫倍式，如果是数字的话，我们就叫有那个因数，这个有这个因数，所以这里面有 x 的因数，这边有 x 的因数，我们把 x 提出来。那如果是多项式的话 ，x 是一次式，我们把它提出来，就这个动作，我们就变成两个东西相乘，我们就叫做是因式分解。但是如果是从这边到这边，我们就叫做什么呢？分配率。它单纯就是分配率，分配率就是 x 去乘上 a 就叫 ax，x 去乘上 b 就叫 bx。那有了这个基本概念之后，我们再做提出公因式，提出公因式的一个解法呢，就是找共同拥有的因式。那我们就可以很快速的来做这几题。第一题呢说 ab 加上 ac， 那就老师是建议同学们把共同的呢，不妨就用笔呢，在那边先画出一条杠，免得会看错，就避免让我们的失误率降到最低。因为简单的题目不要错，那难的题目想办法做对，那这样子大家都会得到很高的分数。那再来，这边有个 AB， 加上 AC， 很明显的，这边就发现了一个 A， 这边也发现了一个 A， 那我们就把这个 A 呢提出来，因为大家一样的道理，就是这边有 AX 加 BX， 因为都有 X 有 S， 我把这个 X 提出来，那提出这个 S 里面就剩一个 A， 提出 S 里面就剩一个 B， 一样的道理，我们就提出一个 A， 那括号。AB 呢，我把 A 拿走，这边剩下一个 B， 会加上把 A 拿走加上 C， 这个就是它第一题就是这么的简单，我们要把 A 提出来，这个叫做提出公因式的分解法。那以第二题来讲，它牵扯到的不只是x 的问题，还有数字的问题，我们能够提出最简单是最好的。那你看18跟16的话，我想跟6来提就可以了，我们就提出6，先提出6，当然我们可以慢慢的来解，那慢慢的解就是说。先慢慢的来做，如果没有办法一次很快的情况之下，我们就先把6提出是不是 3x 的平方减掉 2x， 再来再看到里面有 x， 里面有 x， 所以我们再把 x 提出来，所以就叫 6x， 把一个 x 提出来，这里面有 x 的2次，就叫2个 x 连乘，所以我们就剩下一个 3x 去减2，所以当动作快的同学们，他直接就可以从这一步跳到这一步，我直接提出 6x。我数字的看数字，然后呢未知数的看未知数，就 6x 呢我提出来它就变3，这边，就变2，大家记得是减2要注意。那再来我抓这有两个 x， 这一个 x， 我抓出一个 x， 它就剩下一个 x， 这边就没有 x， 那这样子就很快速了。那再来再看这边。有相同的，这边一样，有相同就在这边，那这边相同的是6，那有相同的地方3，我就把它画上去了，我们就画出 A，A 相同 ，A 相同 ，X 也有相同 ，X 也有相同，所以呢，我们就开始做，这边就可以快一点，我们直接把3提出来，那3提出来的过程当中，这边就没有了3，没有了3就剩下1的意思，因为提出3不是代表0哦，因为如果提出3是0的话，整项都变0了，那大家都不要做了。3提出来代表是1，3才会乘上来，才会变成 3x 平方，所以呢，我们就可以说提出3，那因为 a 相同，我们把它提出来 ，x 也把它提出来，那在这种情况之下，3提出来这边变1。
，A 拿出来一个，它没有了，那它拿出一个 x， 所以它剩下一个 x， 去减掉，这边是9拿出一个3，它变成一个3，那 A 拿出一个，所以它也没有了 ，x 也拿走了也没有了，所以通通都没有了，所以答案就是 3ax 括号的 x 减3。那你第4题来看，你要小心一点符号的问题，到底哪一个是共同拥有的？我们把它划线，这个是共同拥有的 x 减5 x 减5。所以呢，我们在做 x 减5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先提出，我们在下面写，我就先提出说，我们就提出 x 减5。在这种情况之下，因为它是括号，我们不急，当然可以心算，x 加5里面就会剩下 x 加5去减1，那就等于 x 加4，那太快了，当然是可以的，但是如果说是考试的话，我们还是细心一点，我们给它一个中括号，就是它拿走 x 减5，会剩下一个 x 加5在里面，那它拿走 x 减5，切记不是等于0哦，是等于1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减1。你如果这边变0的话，这个东西乘上0就没有它了，所以你这边还是要有个1在，所以它分配回来，它乘它要回来到它，它乘它要回来到它，才是对的一个式子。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，我们就可以说 x 减5，这里我们就可以很快了，因为这边不用做括号去掉，所以5减1是4，所以 x 减4。我想这个就是简单的、非常简单的一个提出公因式的一个分解法。希望同学们对这4题还有前面的一个解说，能够稍微奠定好最棒的一个基础。那有最棒的基础，课本题目、习作题目，再来加上学校老师额外补充的一些题目，我相信同学们一定会进步很多。好，同学们加油！